当北极熊在融化的浮冰上绝望哀鸣时，那其实是我们未来的哭声。冰川的眼泪正以每秒1.5个标准泳池的速度流入海洋，而人类还在争论气候变暖是不是骗局。被石油覆盖的海鸟，因塑料窒息的海龟，因雾霾早逝的孩童，这些不是纪录片镜头，而是我们这个时代的耻辱烙印。我们总说明天会更好，但若继续装睡，明天只会是更烫的地球、更毒的空气、更绝望的沉默。站起来吧，不是为拯救地球，这颗蓝色星球经历过5次大灭绝，它不在乎多一次，而是为拯救还能被拯救的我们自己。